当中，他不断的宣誓，不断的宣布，说是我又试射了什么舰对舰的，什么又巡航导弹。当然，西方有一种看法，说伊朗这是心理战了，说是他的包括有些画面呀、啊，说是都是原来中国中央电视台的一些的发射的画面移植到上面，有些呢说是不可信，是伊朗在政治作秀等等。这个确实外界无从可知，但是作为最大的导弹库，这一点还是真实的。所以根据这样一个实例，伊朗这些年呀、啊，在理论上他还是有独创，他创了一个叫导弹地带理论，也就是说在波斯湾这样一个封闭的狭长的区域，它怎么来防御以色列美国的一些进攻呢？就是大批次的而且宽范围的部署导弹，就是以数量来取胜。以色列有一位军事专家最近两天做出一个判断，说尽管歼二这个导弹防御系统很先进，但是呢如果说这个歼二防御导弹啊，它基本上是两枚才能对一枚伊朗的改进型的飞毛腿。那么如果它在有假目标的话，那么你用不了多少，那么你以你的数量的话，它这个歼二的拦截弹就可能被消耗光，这也是一个问题。嗯，其实现在伊朗国内呢也是危机四伏啊，刚刚发生了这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遭袭这样一个事儿，而且呢伊朗指责美国在背后插手，美国予以了否认。那么现在呢，美国又和以色列举行这种大规模的军事演习等等，会不会刺激伊朗，就说在这个核步伐上面加快进程，或者是更加强硬？我觉得他伊朗其实用不着再刺激了。其实这一次主动进行要求进行六加一的，甚至要拿出伊朗的计划解决这个问题的，是伊朗提出来的。因为就是内贾德通过内贾德政权通过这一次的这个选择就是大选，他中间有说颜色革命也好怎么样的也好，没弄倒他，他马上就说要抛出这个东西伊朗计划。那么这个他为什么他主动抛出这个伊朗的计划呢？有一点是非常重要的，就是他已经掌握了浓缩铀的技术。那浓缩铀的技术再往下一步是什么？就是浓缩铀用的离心机，离心机的核心就是离心机的转子，就是马氏石硝钢的这种转子，包括它的变频器，伊朗自己能生产。你总不能把我的这些工程师脑子里的东西把人全杀了吧？你可以弄到俄罗斯去浓缩呀，无所谓啊，因为所有的集联系统，所有的这些制造能力它具备了。如果哪一天他翻脸的话，或者说你们跟我翻脸的话，我马上这些人搭上就支上架子，我马上还可以浓缩。所以说这一次是伊朗走到前面，我说跟你谈，所以伊朗也比较横，就是说我们先跟我来跟你谈六加一，你们要不行，他议会就说我们自己浓缩。他有了这个技术，他才敢先说。嗯，今天呢我们说的是美伊联合军演，但实际上呢背后呢却是美国、以色列和伊朗三国的关系，或者说更多的关于伊核问题的等等一些联系在里面。非常感谢两位今天的演播是参与我们的话题，谢谢二位。好，观众朋友，今天的今日关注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感谢您的收看，再见。